肺纤维化，肺纤维化的话，你现在用的什么治疗呀？缺不缺氧？肺功能怎么样？中医的治疗的话得辨证但是我们一般我们的肺纤维化大部分是从这种肺痿、肺闭，就是肺的本身，比如说各种咳吐浊脱咸沫老是这种吐涎液啊、吐涎沫呀，那么一般我们就是肺痿。肺痿的话，一般的话就是用补肺的药、润肺的药、润燥的药你也可以自己调理，像我们说什么阿胶糕这些，你要不上火也可以用一点润燥的。那么如果说你是肺闭，我们说有痰有瘀那么肺功能很差了，那种比如说像纤维化网格样了那我们有时候就认为它是肺闭了，这种病人就麻烦一点那么治疗叫辨证，你有没有湿邪？我们急性期的话要祛邪我们在稳定期的话需要扶正，治疗是不太一样的